大家好，毛姨，今天我们来乌鱼子炒饭。我一直都在想啊，如果你一个人在外面住，然后又没办法回家过年的话，那要怎么样吃才能有过年的味道？那些鸡鸭鱼肉、佛跳墙这种啊，都是大菜。其实流水席啊、婚宴都常常吃到。那我觉得最能够代表过年的食材就是乌鱼子啦。首先，现在看到我们的乌鱼子，这片乌鱼子呢，我买贵了。我前阵子看到新闻的时候啊，说乌鱼的产量大减，然后导致乌鱼子可能会减少。所以我逛卖场的时候看到一片600块，我也没有多想，我想说就是涨一点点而已，所以我就买下去了。我没想到梨花街还是400-500块一片。那我们今天啊，不管它是贵还是便宜，我们都取一半下来。哇，光闻就有过年的味道了。乌鱼子啊，它不是打开啊就直接就煎了就可以吃了。料理它之前呢，我们必须得把它上面的薄膜给去除。那去除的方法很简单哈，我们就把它的周遭都抹上米酒就可以了。找一个够大的盘子，倒一些米酒进去，也不用太多了，一点点就可以了。然后之后用你的手啊，稍微把一些米酒沾上来，抹在它上面，确保你的整块乌鱼子啊都是有沾到米酒的就可以了。哦，这样子大概要浸泡个1分钟到2分钟左右，所以我们等一下再看看它脱模的情况。差不多1分钟哈，我们来看一下它脱模的情况。我们找一个最好下手的角度，然后试一下。有没有看到这样子？其实膜已经开了，从这个角度这样拉起来，它膜已经有开始要撕开的感觉了。那我们就慢慢的把它的膜给撕掉。那如果发现膜不太好撕的话，就再加点米酒啊，再给它等一下就可以了。大概2面去完膜会是长这个样子哦。啊，它这边有一条，它这是膜的收缩处啊，其实去不太干净是没关系的，剩一点的是还 OK 的啦。把所有的膜都剥掉的话，这样就可以拿来切了。如果你们是要拿去当配菜吃的话，这样直接拿下去煎就可以了。那是乌鱼子的，它的这个熟的速度哈，应该不是讲熟的速度，是讲说它也不能太熟哦，所以大概一面煎个10来秒就可以了。就这边10来秒，这边10来秒。好，那我们今天要炒饭，所以就把它切下去。那么切乌鱼子的方法，其实直接把它切成你们常常看到的用斜刀去切，让它切成一片一片就可以了。但是我个人是觉得稍微让它有一点角度譬如说像这样子切，然后之后下一刀就这样切，像这样子，然后下一刀就让它有点这样，像它有这边比较薄，这边比较厚。如果喜欢吃乌鱼子那种黏牙的口感的话，厚的部分就可以抓的再更厚一些，它口感会更好。好，这边就厚的薄的我都试试看。哇，这么多的乌鱼子，一想到要拿去炒饭就觉得浪费，所以大家看看频道啊，炒饭过干瘾就好了。要不要炒看个人啦。它这上面还有很多的渣渣，平常这种渣渣我都是直接把它拿去丢掉，但是这些啊，搞不好就10几块钱的，这个是钱呐，我们不要浪费。乌鱼子当然要配上大蒜啦，我选比较大只一些，所以我就整根用下去吧。我在切之前要先洗一下啦，洗一下比较干净一点。我们先把它洗一洗，洗完之后就把它切一切吧。那么切大蒜的话，尽量是这样子斜切，因为你这样子切下去，它会变成这样子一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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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子看起来不好看了。当然分量是一样多，你要它看起来大瓣的话，你就是要把你的刀像这样子给它斜切，这样子切下去，每一个蒜啊，切起来看起来就是相当大片。像这第一刀是必须得浪费掉了，就这样子切下去。接下来每一刀都这样子抓一点角度，每一刀你都多一点角度。这一刀这个角度，下一刀你就再给它斜一点点，再一点点角度，搞定。就是直接这样看起来就是一盘可以上桌的料理了。其实还真想给它偷吃一口看看。下一个材料呢，就是我们的蛋，这个不用多说，1颗鸡蛋3块钱。最后一个呢，我今天煮了1杯米，然后这样子分量是2碗饭，7块钱的白饭。最后我们就来算一下价钱吧。乌鱼子呢，刚刚说半片是300块钱，超贵。然后下一个大蒜呢，2只是34块嘛，所以这样1只是17块钱。然后鸡蛋是3块钱，饭的话是7块钱，这样子合计总共327块钱。没错，就是327块钱。你们可能以为我有什么省钱妙招，可以让这个料理变得非常的省钱？答案就是没有的啦。大过年的不要省什么钱了，过年第一天就把它吃光了。锅子稍微涮洗过后呢，开个大火把锅子上面的水都烧干，
确定水都烧干了之后，我们就加入一点沙拉油。其实我一直都讲沙拉油，我这是花生油了，对我来讲是都一样。炒饭的话，油要加多一些。油加入之后呢，烧到它边边角角开始有一点冒油烟的时候就可以了，不粘锅，不需要太大的油烟，不需要太高的温度。那我们第一个先炒蛋，蛋下去之后就不停的搅拌，把它全部都炒散开来就可以。炒到一半的时候呢，饭就可以加下去了。下去之后就是不停的翻炒它。那记得炒饭的火候要大哦，是要用大火，不要用小火。你就是要大火，它才会香啊。炒到什么地步呢？炒到你的每一个蛋都分得开开的，碎碎开开的，这样就可以了。最好是能够带一点焦香是更好的。再来重头戏你们如果要煎乌鱼子的话就是记得一定要切记，煎的时候不要太久，煎个10几秒就好。那我把乌鱼子留到最后一个步骤再下去就是要让它煎的时间稍短一些，所以我们下去炒不用多久就可以加饭了。那一样就是开个大火都不用客气，翻炒的时候小心一点就是温柔一点，不要把乌鱼子都给炒断了。好了，差不多炒个10秒这样就好了，我们把饭加下去吧。一样奇怪的饭，那炒饭不管到哪一个炒饭的要诀都是一样我们要把它压散炒是炒不散的，一定要靠压才能把它压散。看到饭很扎实的地方就给它大力压下去，都不用客气啦。全部炒散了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在这时候做调味。我们先加入半匙少许的盐，最后免不了就是要加入我们神级的调味料煎鱼粉了但是我们今天这个分量，我想应该2/3匙就好了，不要太多。再来，我个人喜欢吃白胡椒粉，所以就给它一点点。大家如果怕强调乌鱼子的味道的话，就可以不要加。全部调味料下去之后，开大火翻炒到均匀就可以了。上桌。我现在整个房子里面全部都是乌鱼子的香味。虽然我们节目是提前预录好的，还没过年，离过年还有一段时间，但是我现在已经非常有过年的感觉了。我们立马来吃看看是什么味道吧。第一口就不用客气了，全部该有的一起来吃看看吧。恭喜发财，新年快乐！我吃完就想讲这句话而已，这个实在太过年了这个基本上它那个乌鱼子，它的浓郁的感觉，大家有吃过就知道，它其实稍微带一点黏牙，但是它的口感是非常浓郁的。浓郁的乌鱼子香气呢，或者蒜片饭这样一口吃下去那个味道最好的形容方法就是钱的味道，没有啦，是过年的味道。这吃起来是真的是非常的有过年的节气感。那我刚刚在炒的时候，这个大蒜我有特地留一小撮生的下来，摆在上面这些装饰品就是了。因为我个人比较喜欢吃生的这个大蒜片它那种清脆的口感，而且特别的呛所以这样子搭配起来我觉得还不错。如果你不喜欢吃那么生那么呛的话，其实一起炒下去的话，那个蒜香会全部融到饭里面。我们来单吃一口饭看看感觉怎么样好了。这边的饭而已。其实也不需要和着乌鱼子吃因为它的这个饭其实就已经很有乌鱼子的味道。原因是什么？原因就是我们影片一开始，我们不是把那个乌鱼子这样子斜切，有点三角形。三角形的最末端最末端这个地方呢，它会散掉，整个就是变成小小的鱼子混在饭里面。这个其实就是我想要达的目的啦。这边最后给大家一个小小的提醒一下，就是这道菜大家觉得好像就很简单，炒饭而已。其实妹妹嘎嘎很多，一定要照我的步骤下去做。重点是什么？重点就是乌鱼子千万不要炒太熟，因为你一个炒太熟，乌鱼子会变成有点普通鱼蛋的味道，那这个浓郁感就没了，这就是一种浪费。不要觉得说乌鱼子一定要弄熟一点才可以就是不要千万不要炒太熟。第二个重点就是不要过度的调味。你乌鱼子本身就有咸味的，所以你就是盐一点点味精类的一点点酱就好了，不用像我以前炒饭一样什么酱油、胡椒撒一大把都不需要，所有的调味料就一些就好。应该不用加酱油我也不知道加酱好不好吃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啦。那再没有几天就过年了嘛去年一整年对于我们人类来讲是非常灾难性的一年。那尤其对我们这一代人来讲，又是更有感触，甚至是有些国家现在都还在苦难之中。那我觉得我们已经走过最谷底的时候了。
既然都已经度过谷底，再来只会向上，所以未来只会更好，不会更差。新的一年，我是真的打从心里觉得是一个充满希望的一年。在这边，我先祝大家新年快乐，万事如意，身体健康，最后再来恭喜发财，大家 Happy New Year！其实这样吃是真的超级好吃哎，吃完那个整个口齿留香，我觉得比起蛋吃乌鱼子来讲，大炒饭呢，它更有趣，更不无聊。那如果大家觉得太花钱，这样太奢侈的话，我觉得炒1/4条乌鱼子也可以达到一样的效果，大家不妨在家试试看吧。